我开维修店给人修车时，转账2000收了400，过后车主突然给我打电话。我今年已经52岁，在我们乡镇开了一家修理铺。我们的乡镇坐落在一条省道旁，两旁都是沿街楼房。几年前，我动用了所有的积蓄，约12万块钱，再加上向亲友借了一些资金，购买了镇上一栋楼上楼下的4间门面房。年轻时，我在县城里学过汽车修理。我勤奋好学，经常跟随老师傅学习，很快就掌握了汽车各个部件的结构和维修技术。我这个人比较机灵，眼光敏锐，维修店里的老师傅都竭尽全力地传授修车技术给了我。2年后，我已经能够独当一面了。在修理铺里面对顾客，我从汽车发动机的声音就能听出哪里出了问题。由于我的修车技术出色，一个月能挣到1500块钱。我在修理铺里日夜辛劳，满身油污，却一点也不介意。然而令人遗憾的是，当时的修理铺是租的，房东要收回房子。我转而去了另一家修理铺工作，但工作并不如意，最终我还是回到了乡下，靠种植蔬菜为生。种菜非常辛苦，我一个人根本忙不过来，还得让老婆和孩子一同劳动。我一直想找到另一种赚钱的方式，但始终找不到合适的途径。当镇上一栋沿街楼开始出售时，我被深深吸引。我和妻子商议后，决定购买了这4间门面房。我打算继续修车，同时把家迁到镇上，这样孩子上学也更加方便。维修店开业半年，生意并不是很好，毕竟我有一段时间没从事维修工作了，手艺有些生疏，而且还没有固定的客户群。尽管如此，我依然全力以赴，相信生意会逐渐好起来，只是时间问题。来我店里修车的主要是经过的大货车，因为这里交通便利，过往车辆众多。每当有司机路过我的修理铺，我都会迅速泡上一壶茶，邀请他们坐下来休息。我的妻子还会拿出家里的水果和瓜子款待这些司机。如果他们的车辆有较大的问题，而恰巧又是饭点，妻子会快速准备饭菜，邀请他们一起用餐。这些司机都非常客气，总是推辞着不吃，称要去附近的饭店解决。我则坚持让他们留下，将筷子递给他们说，大家在外辛苦，又不是什么大事，现在家家都不缺吃的，就在这里吃吧。吃过饭后，这些司机总会主动想要支付餐费，但我总是拒绝接受。这样一来，我慢慢积累了很多人脉。这些司机还会把他们的同行介绍给我。我购买这4间门面房时，主要是因为后面有一个大院子，方便停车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院子里停放的车辆越来越多，我一个人忙不过来，只好雇了2个人帮我。即使这些司机没有修车的事情，经过我的地方时也会停下来歇一会儿，喝壶热水，与我聊聊天，我们就像朋友一样。有时这些司机会给我们送来从南方带来的柑橘或者荔枝，让我们分享。因此，我家的水果常年丰盛。这些司机常常送来一些东西，我们心里也过意不去，于是我让妻子去买些牛肉，剁成肉末，加上盐和辣椒炒熟，再配上一些煎饼，放在冰箱里备着。每当他们送水果时，我就让妻子递上几个煎饼，里面夹着香辣的牛肉，这样他们吃上2-3天也不会变质。有一次，
一位我比较熟悉的外地司机路过时，突然感到身体不适，我让他把车停在院子里，然后亲自送他去卫生院输液。在他输液的过程中，我去了附近的饭店，给他煮了一盘水饺。这位司机非常感动，眼眶泛红。毕竟出门在外，谁都可能遇到困难。我心里明白，能帮到他们是我的责任。我一直坚信善有善报，我和妻子的善良行为赢得了邻居们的称赞和喜爱。有时候我去市里购买零配件，如果妻子有事外出，店铺就会开着大门，邻居们会帮忙看着，有需要时给我们打电话。那年夏天，连续几天下着瓢泼大雨，路上积水严重，过往的大车明显减少，大部分都停在服务区休息了。由于来修车的客户减少，我便约了几个邻居在家里打牌、喝茶聊天。某天晚上8点钟左右，我送走了邻居们，刚准备关门休息时，突然看到了刺眼的车灯。我立即打开了卷帘门，因为我知道这时候来修车的一定是车出了大问题。我看了一眼车牌，是一辆外省的长途货车。司机用蹩脚的普通话请求我不要关门，请求我帮忙修车。我检查了一下车子，发现一个轴承断裂，轮胎也损坏，还有离合器问题。检查完后，我告诉司机车子有点严重，他点了点头，说他找了好几个地方都关门了，看到我店里还有灯亮就过来了。当时我打着伞检查车辆，而司机却站在雨中，不一会儿就浑身湿透了。我迅速将司机请进屋内，找出了2件我的衣服让他换上，并用吹风机帮他烘干了衣服。雨势越来越大，我穿上雨披继续修车，但身上仍然湿漉漉的。已经是10点多了，我建议司机在我家过夜，我特意在楼下准备了一个小单间作为客房，让他免费休息。我打算等天亮后再修车，或许雨会停，那时我可以更好地帮他修好车辆。司机听后有些急了，请求我当晚务必修好车。他解释说车上拉的货不能耽搁，要是送晚了就会违约，会有不小的损失。他愿意多付钱，希望我能尽快修好车。我二话不说，继续修理车辆。我问司机吃过晚饭了吗？他说下午3点在服务区吃了碗方便面。我立即唤醒妻子，让她煮了几个荷包鸡蛋，加上红糖，给司机暖身。我在修车的过程中与司机聊天，得知他家在另一个城市，距离这里有1000多里路。我好奇地问道，在这样的雨天，大多数司机都会歇着，你为什么这么努力的工作呢？他解释道，他借了钱买了这辆车，但还没还清债务。可他的父亲却因为身体不好，需要住院治疗，却一直耽搁着，因为缺钱。为了筹够治病费用，他必须拼命工作。我被他的孝心深深感动了，这确实是一个孝顺的人。直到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才把车修好，雨也逐渐停了。他递给我2000块钱，但我心里觉得不应该接受这么多。当我得知他家情况困难，父亲生病需要钱时，我心生怜悯，不忍心收他的钱，甚至想要拒绝或者少收。我毅然将那2000块钱退还给他，提议说，要不等你下次再来修车的时候再付钱，或者等你父亲治好了病，你路过这里再把钱给我吧。他听了我这番话，眼眶泛红，感慨万分，在外跑长途真的不容易，很难遇到像你这样的好人。
有时候在偏僻的山野遇到一户人家，吃一碗清水面条都要收50块钱。我冒着大雨在深夜为他修好了车，竟然还不收他的钱，这个大男人的眼泪不由自主地流了下来。我深知穷苦日子的艰难，理解手里没钱的痛苦，因此我对他的处境格外体谅。尽管他坚持要把钱给我，但我心里已经有了决定。经过简单估算，我给他的车换了轮胎，又更换了几个零件，不算维修费用，总共也就差不多900块钱而已。我明白，如果不收取钱，对他来说会有一种负担，在心里放不下。因此，我只留下了400块钱，将剩余的钱还给了他。他知道我少收了他不少钱。临别时，他留下了电话号码和地址。他所在的地方是一个旅游城市。他说：“大哥，如果你日后来我们那里旅游，一定要找我，我包吃包住，感谢你今晚的帮助。”司机离开后，妻子问我整夜的辛劳换来了多少钱。我告诉他，我不但没挣到钱，还赔了好几百。他很惊讶地问我怎么会亏钱。我解释说，这位司机家庭情况非常困难，他父亲生病，他为了筹够治病费用而拼命工作。本来我是不想收他1分钱的，但他却非要给我钱，于是我就留下了象征性的400块，但连本钱都不够，更别说挣工时费了。妻子也是个善良之人，听后点头称是，这是一次善举。这位司机很可怜，尤其在这样的大雨天，哪个司机愿意跑长途呢？此后，那位司机再也没有来过我家，我猜测可能是改变了运输路线。我也渐渐忘记了这件事。1年后，夏天再次到来，我儿子考入了一所名牌211大学，我们全家都欣喜若狂。我在镇上的饭店请了10桌宴席，与大家分享我的喜悦。儿子的学校将于9月8日开学，因为孩子从未离家远行，我决定暂时关闭修理铺几天，亲自陪同妻子将孩子送至学校。考虑到路途遥远，我们决定提前乘坐高铁。平时我们忙于修理店的事务，很少有机会出门旅游。这次我们决定趁送儿子上学的机会，好好享受一番旅行。我们一家3口于9月5日出发，很快便到达了那座风景优美的城市。下了高铁，我兴致勃勃地拍了几张当地的风景照片，并在朋友圈分享。很多朋友在评论区给我点赞留言，祝我旅途愉快。抵达目的地时已是下午2点多，我们先在酒店休息片刻。我正打算小憩一会儿时，电话铃突然响了。看着陌生号码，我本以为是关于修车的，便未接听。毕竟我不在家，接电话也没用。然而电话依旧不停地响个不停，最终我只得接听。电话那头是一位陌生外地人，我实在想不起是谁。他自我介绍道：“大哥，你想不起我了吗？去年夏天半夜3更，我找你修车，你只收了我400块钱。难道你忘了我就住在这里吗？你来旅游，怎么不和我说一声啊？”哦，我恍然大悟，终于记起来了。原来是去年那位司机给我留下的地址，不过我早已将这事忘记。这位司机兄弟很快找到了我们，他邀请我们退房去他家住宿。他表示他家离这个地方不远，而且房子也宽敞。我不忍心轻易打扰别人，再说我们是一家3口，去了也确实有些麻烦。
他见我不愿意去他家住，便主动表示这几天的住宿费用他来承担，并邀请我们一起出去吃饭游玩。他带我们品尝了当地的特色小吃。我们在用餐时，我关心地询问了他家中老人的健康状况。他告诉我，去年冬天他的父亲住院了，不过只住了1个多月就已经康复了。现在老人在当地一家工厂担任保安，身体状况良好。看着他的轻松愉快，我也感到由衷的高兴。我问及为何我们一直未曾见面，是否不再经过这条线路了？他坦言是的，从今年春天开始，他已转投其他物流路线。他真诚地说道：大哥，那晚的事我一直铭记在心，我永远不会忘记你对我的帮助。我们素不相识，你却只收了我那么少的修理费，我心存感激。若是换成别人，或许会嫌弃收费太少。我摆摆手表示，兄弟，外出打拼本就不易，谁还不需要谁呢？再说那时你家里经济拮据，我怎能心安理得多要你的钱呢？在接下来的几天里，这位司机兄弟带领我们游览了当地优美的风景。每到一处，他都耐心细致地为我们介绍，简直就像一位贴心的导游。在我们返程的前一晚，他在饭店预订了一桌，邀请了他的家人一起来与我们共进晚餐。我们度过了一个温馨的夜晚。他的家人都知道去年晚上修车的事情，他的父亲紧紧握着我的手，不停地向我道谢。他说，你是我们家的大恩人啊！当时深夜3更，大雨倾盆，谁会愿意去修车呢？而你竟然只收了400块钱，你真是个好人。我连忙回应老人说，叔叔，请您千万不要再提起这件事了，那只是小事一桩。你们一家人都是懂得感恩的，我多年来帮助过很多人，对我来说那都是寻常之举，但你们的感恩之心让我感动不已。若非这位兄弟打电话提醒，我都已经将此事忘得一干二净了。虽然我们身处异乡，却得到了他们无微不至的照顾。我再次庆幸自己当初只收了400块钱的修理费，否则就不会有现在这一切了。那几天，我们在当地游览、用餐，所有的费用都由这位司机兄弟承担，这些开销大约花了他好几千块钱，让我感到心存愧疚。那晚我们一起聚餐时，尚未吃完，我悄悄地走到吧台想结账，但收银员告诉我，付款早已被请客的这位司机兄弟提前准备好了。他之所以这样做，只是想防止我前去抢着结账，这种细心又让我感到温暖。9月8号那天，我们把儿子送进了学校。这位司机兄弟说他以后会常来看望儿子，这让我非常感激，因为在这个陌生的城市里，他是我们的依靠。我们临别时，给儿子带了一箱我们家乡的特产玉米煎饼。我打算让他拿到学校与其他同学一同分享。我想把这箱煎饼送给司机兄弟，于是我提前在煎饼里放入了4000块钱，然后将煎饼送给了他。这几天，为了陪伴我们，这位兄弟没有外出工作，不仅错过了挣钱的机会，还为我们花了不少钱。我递给他煎饼时，特意提醒他回家后要打开箱子看看，以免煎饼发霉。这实际上也是提醒他留意箱子里的东西。我们乘坐着返程的火车，心中充满感慨。滴水之恩，当以涌泉相报。这位司机兄弟是个感恩之人，我也会继续做一个善良的人，尽我所能帮助他人。我坚信善有善报。
木木有声书提醒您，即将进入下一个故事。老公以为我不在家，对保姆说：“妈，我要把你辞了，要不就露馅了。”我的丈夫是一位上门女婿，他身形高大英俊，且是一名名校毕业生。第一次见到他时，我就深深地被他吸引，毫不犹豫地放下矜持，追求他的心意，毫不掩饰。老公知道了我的心意后，也热情地回应了我的感情。得知我父亲经营一家电器公司后，他更是欢喜地表示：“看来你是个富家千金啊，应该从小就接受过良好的教育吧。”我最欣赏受过良好教育的女孩子，我们好好相处吧。我很高兴他对我的赞誉，虽然我谦虚地回答，家境只是略有殷实，生活宽裕而已，我并非什么富二代。老公仍然兴奋不已，甚至主动提出要拜访我家。由于我真的很喜欢他，交往不满3个月的时候，我就将他带回了家。我的家是一幢4室2厅的宽敞大房子，是我父母辛勤努力多年才买下的。老公看着这座宽敞的房子，向往地说：“我要努力多久才能拥有这么大的房子呢？”他看着我问：“结婚后我能搬来和你住吗？”听到他的问话，我有些害羞，但更多的是欣喜。才交往3个月，老公就想和我结婚，这说明他真心喜欢我，愿意和我共度一生。老公在我家的表现也非常出色，他谈吐不俗，懂礼貌，我的父母也很喜欢他，于是我跟他的恋情得到了他们的默许。半年后，老公向我求婚，我答应了他。然而，当我们准备办婚礼时，我陷入了困扰。我忧心忡忡地问：“公婆到底在哪里呢？我们交往这么久，我从未见过他们。现在我们即将结婚，难道男方父母不应该参加婚礼吗？”老公皱眉回答：“为什么一定要他们参加？我已经是个成年人，自己的事情自己能决定，不用请他们。”我坚持不懈：“不行，一定要叫公婆来，否则会影响我们家的名声，而且我父母也会不高兴的。”老公无奈地叹了口气，拉着我说：“小敏，对不起，其实有一件事我一直没告诉你。我父亲在我小时候就去世了，而我母亲在我父亲离世后改嫁了。我也不知道她现在在哪里。可以说我从小就是个孤儿，是爷爷奶奶把我养大的。但他们在我读大学时就去世了，我现在可以说是孑然一身，我只有你了。”听到老公的经历，我感到震惊，没想到他如此优秀的外表下，竟然有如此不幸的身世，这让我无法用言语来表达我的感受。我心疼地安慰他：“不用道歉，我了解你的过去，以后我会好好照顾你，给你一个温馨的家。”老公紧紧地拥抱着我，感激地说：“谢谢你，小敏，幸亏有你，否则我不可能有这美好的未来。有你这样的妻子是我的幸运。”于是我们办了一场只有女方父母和女方亲友参加的婚礼，老公算是入赘到了我们家。结婚后，老公进入我父亲的公司，成为一名小经理。他工作勤奋，备受公司上下好评。父亲对他的表现非常满意，甚至私下告诉我，将来公司完全可以交给老公全权负责，他也十分放心。我为老公的成就感到自豪，也为自己找到了这样一个完美的伴侣而欣喜。然而有一天，一向行事一丝不苟的老公却做出了一件十分出格的事。他从外面找来了一个完全陌生的保姆。
原本我们家已经有一位照顾了我们10几年的保姆，但老公却坚持辞退她，留下了他自己找来的刘姐。我坚决地表示反对，但老公异常坚持，向我求情：小敏，拜托你了，就让刘姐当保姆吧，她是我老乡，她是从我老家过来的，就看在她是我老乡的份上，就留下她吧。老公急得满脸通红，看着他那可怜巴巴的样子，我只好心软地答应了。不过我也严肃地告诉他，只是暂时留下，如果他工作不好，我还是会随时辞退他的。老公连忙答应，并且站在一旁的刘姐也不安地保证，我一定好好干，好好照顾你们。刘姐说这番话时，眼睛一直盯着老公，透露出一种坚定的眼神。我认为她只是感激老公给了她这份工作，没有太过在意她那异样的眼神，只是随意的挥挥手让她去工作了。然而接下来的几天里，刘姐在我家的表现让我感到十分奇怪，开始怀疑她的真实身份。自从她到家后，时常在老公身边晃悠，甚至不时地给他整理衣服，擦擦嘴角。这让我内心警钟大作，不禁开始猜测刘姐和老公之间是否有不正当关系。然而当我再次看到刘姐眼角的皱纹和花白的头发时，我暗自责备自己的瞎想。刘姐年纪这么大了，都足够做老公的母亲，怎么可能发生什么不正当的事呢？我默默告诫自己，不能再怀疑刘姐和老公之间的关系，要信任我的老公。在这种自我暗示下，我不再过于关注老公和刘姐的互动，开始心安理得地享受刘姐的照顾。刘姐确实是一个细心的保姆，每天清晨，她都会为每个人准备精心的早餐，还记录下每个人的生活习惯，确保不会有让人不舒服的地方。每逢周末，她会为我们做一些特色菜，庆祝周末的到来，还会为我们准备一些糕点作为夜宵。刘姐确实是一位出色的保姆，我逐渐真心接受了她在家中的存在。然而在我们全家都开始真心接纳她的时候，她却又出现了一些问题。那是一个老公生病的夜晚，她突然发起高烧，而爸妈却临时出差，只有我和刘姐2个人在家照顾她。我一晚上给老公量了3、4次体温，擦了几次身子，累得直接趴在床上睡着了。然而第二天一早醒来，发现刘姐坐在床边，慈爱地摸着老公的脸，一边念叨着，是我没照顾好你，对不起，你原谅我吧。我大声质问，刘姐，你在做什么？她被我吓了一跳，匆忙站起来，喃喃地说，没什么，我去烧早饭了。她说完，匆匆离开了房间，而我的大声呵斥也把老公吵醒了。醒来后的老公没有看我一眼，反而目不转睛地看着刘姐匆匆离开的背影。好一会儿，他才回过神来，尴尬地笑笑说，没什么，可能刘姐跟我是老乡，比较担心我吧。我尴尬地笑道，这也太担心了吧，你生病，她比我还紧张，这刘姐真是把自己当成是我们家人了，呵呵。老公低头沉默了半天，不说话，也不知道在想什么。见他不开口，我转移话题，关心地问，你饿吗？要不要我给你熬点粥？临时煲粥是来不及了，我去外面给你买点吧。老公点了点头，我整理好东西，准备出门。然而没想到刚走出家门，我意识到手机忘带了。我急忙回家找手机，可在客厅和卫生间找遍了也没找到。思考片刻后，
我意识到手机可能落在了昨晚我去父母房间拿钥匙的地方。匆忙间跑到他们的房间，找到手机后，正准备出门，却突然听到隔壁我和老公房间传来说话声。我愣住了，因为说话的人是刘姐，而她的语气异常温柔。明白偷听是不光彩的，但我抑制不住内心的好奇，极力竖起耳朵，试图听清他们在说什么。刘姐关切地说：“你身体好点没？以后可要照顾好自己啊，别让我担心。”老公的回答让我整个人都僵住了，没想到他们之间居然是这样的关系。老公回应说：“你这2天怎么了？为什么一点都控制不住自己？我得解雇你了，否则我们的事情会暴露的。我可不想让他们发现你的身份，到时候不仅是你，就连我也得被扫地出门。”老公的这番话让我感觉五雷轰顶，我万万没想到刘姐竟是我的婆婆，老公的妈妈。为何老公隐瞒了她的身份，还让她来家里做保姆呢？这其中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我迷迷糊糊地从父母的房间里走出来，倒在客厅的沙发上。刘姐和老公赶来，看到我坐在沙发上，彼此尴尬的对视，一脸惊慌失措。刘姐尴尬地笑了笑，问：“小姐，你这么快就买好粥回来了？”我不答她，盯着她质问：“你到底是谁？”刘姐的笑容僵在脸上，惊慌地看了老公一眼，低下头。老公用手捂住脸，坐在我旁边，久久未言，直到听到刘姐低声啜泣，才叹了口气，对我说：“小敏，对不起，我隐瞒了你，我对家里的情况撒了谎。我说我爸从小就去世是真的，我妈改嫁了也是真的，但他并没有不管我，相反，他改嫁后还常常会来看我。只是我一直不愿意承认他，因为我继父是废品回收员。同学们嘲笑我有个捡破烂的妈，我一直都觉得抬不起头来。上大学后，我更不敢提起他，生怕别人嘲笑。认识你后，我非常喜欢你，但因为你家庭太好，我有这样的妈妈和继父，我不敢告诉你。我害怕一旦说了，你家人会觉得我配不上你，不让我们在一起。”老公说完，浑身颤抖，将脸埋在膝盖上，低声哭泣，久久不敢抬头。而刘姐，也就是我的婆婆，她来到我身边，神情激动地说：“小敏，别怪她，是我请求她不要告诉你们我的真实情况的，真的，都是我的主意，我不想拖儿子的后腿。我的儿子这么优秀，应该有更好的未来。你是一个好孩子，能理解一个母亲拼命想让儿子过得好的心情吗？”听完老公和刘姐声情并茂的叙述前因后果，我的头顿时变得有2个那么大。我真是不知道该怎么样做决定。我看着他们祈求谅解的眼神，最终狠心地别过了头。我生平最讨厌别人欺骗我，可老公和婆婆却撒了如此大的谎。内心斗争了很久，我才开口对老公说：“那你又是怎么会让婆婆来家里做保姆的？你继父呢？”老公愣了一下，然后苦笑着回答：“我也是没办法，我继父生病去世了。我妈为了给他治病，把钱全部花完，甚至房子也卖了。他没地方去，我才想了这个主意，让他以保姆的身份住进我们家。”我叹了口气，心中想着婆婆也是个可怜人，前2任丈夫都已经去世，唯一的儿子前些年还不承认她。也难怪她在家里待了这么长时间，除了在老公面前控制不住情绪，
对其他人却是尽心尽力的讨好。她生怕没有地方可以安身吧。我想了想，看着老公真诚地问，那你还有其他事情瞒着我吗？你入赘我们家时是真心实意的吗？你是真的想和我共度一生吗？老公毫不犹豫地回答，是的，我是真心喜欢你，想和你共度一生的。即使将来岳父不把公司留给我，我也会好好对你，真心回报你对我的爱。以后再也不会对你隐瞒什么，如果我违背了誓言，就让我一辈子被人看不起。老公的承诺坚定而有力，我对他的真诚毫不怀疑。最终，我决定原谅他，毕竟他从小就承受了许多嘲笑，无奈之下才和婆婆共同做出这样的决定。我握住婆婆和老公的手，真心说，婆婆就留下吧，我们给您另外买个小房子，就住在我们隔壁，方便我们照顾您。婆婆苦了一辈子，现在是时候享受一下了。还有，我对着老公说，你隐瞒了婆婆的真实情况，这事你得自己去跟我爸妈解释。如果他们能理解你，就算你过关了，我还会像以前一样和你过上幸福的生活。老公听后感动地说，好，谢谢你，小敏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婆婆在一旁感激涕零，她一边哭一边说，小敏，谢谢你，儿子真是有福气，娶了你这么好的老婆，你真是我们家的福星，相信你爸妈会理解的。我安慰地拍了拍婆婆的背，心里默默地想，我爸妈很通情达理，肯定会理解的。未来我们一家人要好好的生活，给我这位命运坎坷的婆婆一个幸福的晚年吧。